我又失妹子，虧我遍歷天涯，亦難白娘親遇。我聲聲妹妹，又未見妹中意。正是仇人怕對仇人怨，說起仇來便更傷悲。我與你一樣凄涼，患難相逢成好事。睇下天時都不早，我找尋妹妹要緊，此地都係不便多留噶啦。這位姑娘，請啦請啦。哎呀，相公啊！哎呀，姑娘啊，何用意？你何用意？牽散左右，因何事呢？逢急難我遇艱危，兵荒馬亂路以為，相公啊，你既然係尋妹去，危途作伴我望提攜。哎呀，真係費躊躇，費躊躇，我英年夫婦嘅弱女兒嘅，為是我自己嘅妹妹都仍未見，又怎能再將你提攜呢？請問相公，你可有讀過聖賢之書啊？身為秀才，聖賢之書當是略知一二啦。既然相公飽讀過聖賢之書，那邊如何啊？靠公你請力苦捱，你讀書名道理，書中要義你可知？試問誰無惻隱啊？無lòng合約望君毅扶持，正是惻隱之心溫大幼稚，難道相公你見毅不夠啊？哎呀，我實在難為繼，人看花大淚，此心暗自覺悲凄。且看夜將至，他女子更孤身，在荒林堪如何至？你帶我到處貼地，我實在全係苦淚，你未明白我心中意啫。試問何緣何問題？皆因姑娘你冷是一為小女子，須知寡女一半孤男，他緣路野猜疑。在此兵荒馬亂，誰管你？我又怕關津渡後，背野官非。不若兄妹相稱。係嘅，唔得嘅，彼此相貌又不同，啲鄉音又不對。這便是如何是好？哎呀，我都無計可施。相公啊，不如我哋認作夫。夫咩啊？講啦，認作夫啊！莫不是認作夫妻一對？姑娘，可是此意啊？唉，除此之外，又並無別法啦。都好啦，沿途無所好夫妻，幸如蘭心，生了計，相扶患難，暫且團圓。看看不早時光，你我立即登程前去。睇下風又羅，啲雨又字，喂，你行快步至為宜啊！哎呀，係啊，呢部山又怎能行？我不如將呢把讓俾你啦。然則相公你呢？我不妨事嘅。要你受御林，我為實難過意，不如相公你自用啦。唉，姑娘你何苦再推辭呢？哎呀！我哋在此危難中又偏逢此大遇，不若兩人同一傘姑娘以下，又何如啊？這如何使得啊？唉，不過就權宜之計啫。如此有勞相公。好啊好啊。如相公，即得君你扶持，不知苦心的何知？你無用諸沒言借衣，但求能共決禮。雨過天晴啦！雨過天晴。